查尔斯·巴贝奇在齿轮与蒸汽中遇见信息时代的先知。1812年秋日的剑桥大学三一学院图书馆，一位20岁的青年正对着一本对数表出神，他的手指划过表中密密麻麻的数字，眉头紧锁。这些由人工计算编制的表格充斥着令人不安的错误，从航海导航到天文预测，无数科学实践正建立在如此脆弱的基石之上。年轻的查尔斯·巴贝奇突然合上书本，对身旁的友人约翰·赫歇尔脱口而出：天啊，赫歇尔，这些计算若能由蒸汽驱动该多好。这句看似狂野的宣言最终引领他踏上了一条跨越半个世纪的孤独远征，用2万张设计图纸和数十吨青铜铸铁为人类勾勒出计算机时代的第一个轮廓。1791年12月26日，巴贝奇出生于伦敦一个富有的银行家家庭。他的父亲本杰明·巴贝奇不仅提供给他优渥的生活，更在他幼年时便聘请多位家庭教师传授数学。少年巴贝奇展现出惊人的天赋，他常常躲在阁楼解剖玩具，只为一探机械原理，更在自学欧几里得几何原本后便能掌握其精髓。1810年进入剑桥大学后，他很快对停滞不前的英国数学教育感到失望。当时英国学界仍固守牛顿的微积分符号系统，而对欧洲大陆更简洁的莱布尼茨符号视若无睹。这种学术上的保守主义激怒了巴贝奇，他与赫歇尔、乔治、皮考克等人共同创立分析学会，以近乎传教的热情推动数学符号改革。他们编纂教材，举办讲座，最终促使剑桥在19世纪20年代全面采纳莱布尼茨符号。这场胜利不仅展现了巴贝奇的学术魄力，更预示了他终其一生与僵化体制抗争的命运。1821年的一个深夜，巴贝奇与赫歇尔在核对英国皇家天文学会提供的星表时再度被激怒。随手翻阅的40页表格中竟有超过30处错误。当时的人类正迈入工业文明，航海、保险、工程等领域对精确计算的需求爆炸性增长，而人工计算却成为最大的瓶颈。巴贝奇决心用机械终结人类的计算之困。他设计的查分机基于多项式查分原理，通过精密的齿轮联动实现自动化计算。182年，他完成了能处理6位数字及2阶差分的原型机。当摇动手柄时，黄铜齿轮咬合转动，最终在刻度盘上显示出完美无误的计算结果。这一成功让他获颁皇家天文学会金质奖章，更说服英国政府投入史无前例的巨资1.7万英镑，相当于当时一笔巨大的财政支出。然而，谁也未料到这场豪赌将持续20年而无果。在泰晤士河畔的工厂里，巴贝奇与工程师约瑟夫·克莱门特开始了艰苦的制造。他们需要生产超过2万个零件，每个齿轮的误差不得超过1/1000英寸。彼时的机械加工技术远未成熟，巴贝奇不得不发明新的车床，设计新的工具。更致命的是，他在这过程中不断产生新的灵感，图纸修改如潮水般涌向工匠。1833年，当政府已投入相当于今日数百万英镑的资金，却只看到一堆精美但无法组装的零件时，资助被大幅削减。与此同时，巴贝奇却已构想出更革命性的机器——分析机。他在日记中写道：差分机只能完成单一任务，而新机器将能解除任何数学问题，只要用打孔卡片给予它正确的指令。这个跨越时代的构想最终成为压垮差分机项目的最后一根稻草。分析机的设计手稿堪称维多利亚时代的机械诗篇。巴贝奇将其分为运算单元与存储单元2部分，前者是现代中央处理器的雏形，负责执行算术运算；后者则是内存原型，由数百个垂直排列的齿轮组成，每个齿轮可存储一个40位数。最令人惊叹的是他引入的雅卡尔打孔卡系统。
不同的孔洞组合代表不同指令，机器通过读取卡片自动切换运算流程。他还设计了条件跳转、循环迭代等程序结构。其助手艾达·洛夫莱斯甚至为他编写了计算伯努利数的算法，被后世视为第一个公开发表的计算机算法。这套系统与现代计算机的冯·诺依曼结构惊人相似，可惜当时能理解其价值者寥寥。一位访客在参观半成品后嘲讽道：“这不过是只会算数的玩具。”而巴贝奇则平静回应：“不，先生，他真正擅长的是思考。”与学术上的孤独相比，巴贝奇的现实生活同样充满波折。他曾在1828年接替牛顿曾担任的剑桥卢卡斯教授，却因厌恶教学而从未授课。1832年出版的《论机器与制造业的经济》成为管理学开山之作，却因揭示资本家剥削本质遭人记恨。他率先提出邮政统一费率制，并被全国采纳，却未获得分文报酬。最沉重的打击来自1827年，他的妻子乔治亚娜、父亲和一个新生儿子在同年相继去世。与此同时，政府正式宣布终止对差分机的资助。这位曾挥金如土的银行家之子不得不变卖祖产维持研究，最终在玛丽莱伯恩区的宅邸里与满屋子的图纸和零件相伴终老。然而历史终究给出了公正的判决。1991年，伦敦科学博物馆依照巴贝奇遗留的图纸，用6年时间成功复原出差分机2号。当工作人员摇动曲柄，这台重达3吨的庞然大物完美输出了31位精度的计算结果。每一个齿轮的转动都印证着他一个多世纪前的智慧。而他对科学体制的批判同样催生了变革。1831年参与创建的不列颠科学促进会，最终倒逼皇家学会完成改革，使科学研究摆脱贵族沙龙游戏，走向专业化与系统化。